各位朋友，如何来准备各种英文考试呢？我们就把英文的考试题目分成一小节一小节，让大家一学就会，一学就能够记得，然后学用考同步。我们现在就请大家准备，我们把考题一小节一小节的讲给你来听。我们看到这个题目是一个多义的考试题目，我们看到的时候没有意外的，就是一个字一个字的结合在一起。现在我们加入了6个符号英文法，这样子让大家更清楚、更明白的学起来。我们看到这个地方叫做 The library will be， 这是我们的主词动词。这个图书馆将会是怎么样呢 ？Open， 开放的。什么样的开放呢？各位看到 for public use， 介系词加名词，就是我们的一个片语。所以每个介系词的前面，我们就分割做一个斜线。这个开放给大众来使用，什么时候呢 ？By the end， 在这个结束的时候 ，of April， 在4月结束之前呢，就可以开放给公众来使用了。后面带出一个副词子句，表示一个情况之下。The building company， 这个建筑的公司 是，各位看到子句里面也有主词跟动词 ，able 是能够怎么样呢 ？To solve the electrical problem，electrical 就是电方面的问题，如果能够解决掉的话 ，before the end， 各位看到又看到介词加名词，介词加名词 ，before the end， 在这个结束之前 of February， 在2月结束之前，如果能够解决掉电的问题，那么这个图书馆就会在4月底之前呢开放给公众来使用。各位，这个时候你看到的每一个都非常的清楚。然后我们看到，这当然是一个情况，就是假如这家公司能够办到，那就可以开放了。所以我们选的是2选项 if 这个答案。Therefore 在英文是因此的 ，unless 是除非 ，so 是所以，所以我们放的是 if 这个答案，叫做假如。各位，当你慢慢清楚这些结构之后，你一定要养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习惯，就是你要朗诵。朗诵你才能够记忆清晰，而且你可以将来还能够记得，考完试之后你就能用。所以各位，开口练习是英文非常重要，也是我们6个符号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推广的一个重点。我们来念一下 ：The library will be open for public use by the end of April if the building company is able to solve the electrical problem before the end of February。 好，各位这样子来准备考试，相信轻松又愉快。那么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由我们的函授课程来学习6个符号英文法，这是一个正课的学习，了解文法的结构，这是怎么切割的，再进入网络会员去做练习题，去听着一小节一小节的这个讲解。所以6个符号英文法根据了我们的英文单字加上思考，单字一定要声音，思考就是文法结构，也就是我们的6个符号英文法，就成为了一个一个的句子，用句子来运用来考试。所以简单的6个符号很简单，把6个符号把它句子分成一小节一小节，让各位能够很快的就能够学起来。不管你要是参加学习，还是要去准备各种考试，都可以很快的进步。6个符号英文法帮助大家学英文，也帮助大家考英文。那么如果你有兴趣，还可以进一步的进入网站来，到最新考古题的有声讲解，这是一个免费的运用的地区，来欣赏更多一小节一小节讲给你听的题目的练习。